哇，怎么那么多发？哇，242，怎么那么多发票啊？对啊，我走进吗？我不知道啊。你觉得多少？哇，这才差170哎，怎么办？阿妈说着，差170就要缴60，我去搞170吗？你开心都行，可以取消吗？你可以按折抵完成。但是他不能再累积。啊，折四个小时。哦，谢谢。这么酷。折四个小时。啊，你继续。你要干嘛？你不是要继续吗？哇！折抵完。你不是要继续吗？那两张。啊？是你给我的。哇！谢谢。哇，你在干嘛？是票上去捡起来的，谢谢你们。不过他最多只有4个小时哦。消费金额也不要上限。好啦，认真付钱。看来你太欢乐了。太欢乐。掉了一张。我这个太欢乐。